们热血志工帮我们做，请大家看一段热血志工帮我们做的影片。你们就看到我，我一起坐下来。我要先想到后生我们四个的主要的内容，分别为东西文化、国际观、国际事业、人文思考及自我觉察。我是教育的目标比较像是求取一致的知识水平，我来教育比较像是求取一致的品格水平，但是我来教育的是教育的一般的教育同时很大不同，就是下一步要想好的是什么叫做我的教育。我相信他会更加了解到认识自己，他如果认识自己，他如果认识这个世界，他如果观察这个世界，分析这个世界，了解这个世界，他如果跟他人互动，跟社会互动，跟价值观互动，而这些根基在于说，他会在不断去实践尝试，在专案也好，在社会公益也好，在乡村体验也好，更重要的，他们获得两个，也是这个社会最缺乏的认定，一个是彼此同意，第二个是解决问题。The liberal arts education is focused on building a core and competent human being. How do I think clearly? How do I think independently? How do I think critically? And how do I just be myself and use that as a platform to do really cool things in the world? I think that's why liberal arts are important, and that's why everyone in Taiwan really should pay more attention to it.我想我俩好像带给学生的男同学的一个看法跟做法，更多是在思考跟想法。我们在这里希望在东西文化的交流更深层的给他们更多的思考，更多的看见，看见自己的不同，看见台湾不同，看见西方的不同，看见东方的不同，全球的不同，在同一个时间那再一者呢，是更清楚的看到自己。在现在这个资讯那么发达的时代，但可以在网络上找到任何人有疑问的答案。那其实生活的学习中最重要的一条是人与人之间互动彼此的影响，联系当初的火花。所以我们也希望透过博雅青年展堂，能够让现在的年轻学子会有一个很棒的实体接触的机会。从小期间的学生，他们很清楚知道自己的人生方向，到最近越来越严重的，他们都出现一些迷茫。所以我觉得我们的使命会越来越重，我会希望就是借由这个机会，把我们的以前经过的一些也是风风雨雨的一些想法，然后去带给那些年轻人。博雅这个对话是不错的一件事情，特别是在人格的这个成长方面，就像我们在小说里面有讲的，你这个九阴真经大概能多少样？那九阴真经可以代表是外在成功条件，但是内在这个涵养，特别是人格的养成，我觉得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。大家好，我们是博雅青年讲堂，我是创办人任杰。那很高兴有这个机会在这边在焦点，再一次站上焦点的舞台跟大家分享。上一次来焦点的时候是第二次焦点的时候，那很庆幸博雅讲堂可以 OK， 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因为我怕你拿起来会变另外一个人，你知道吗？不好意思。因为我学生都跟我讲说，当创办人应该要就是沉稳 stable， 就是我要压抑内心的自己，这样，好紧张 ，OK， 就很高兴讲堂可以在焦点开始的时候跟焦点已经开始，然后在焦点结束的时候跟焦点已经，没有这回事，什么东西呀、啊？焦点跟博雅讲堂会继续做下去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大家会有很多很多分享品牌这个地方。那走过了一年，我们做了很多的事情。起因来自于一个念头，就是我们可以发现周遭的人会需要学习资源，会想要学习资源，甚至有些人可以多要一些学习资源，可是他没有。台湾会有很多偏向的地区，刚才有听到做教育的朋友，他们帮他们找吃的，甚至需要找吃的，帮他们找学习的机会，对不对？帮他们需要找老师，我们可以在网络上看到司马库斯的老师找不到，有没有？明明去那边一个月可以存下25000。有老师的宿舍，还有吃的，还有可爱的小朋友，你只需要去做的就是很简单的教英文，可是找不到人愿意去。那我们可以发现台湾在教育上有很多不均等的情形，博雅讲堂针对的是大学生的部分，我们看到大家出现很多迷惘，不知道自己是谁，于是我们就有了博雅青年讲堂。那在过去的一年里面，我们规划了四样的讲堂的核心课程。第一样是东西文化，为什么要叫东西文化呢？因为东方文化跟西方文化了解之后，就好像我常举这个例子，就是说
大家都看过《圣斗士星矢》吗？并不是每个人都看过，因为有16岁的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他看过《雷神索尔》吧？雷神索尔的他跑到北方大地去独占独眼巨人的时候，有没有？他爸爸出来救他的时候，他骑的那匹马，他有几只脚？7只。对，是6对蹄，什么7只脚啊？哎，不，谢谢峰哥，有没有？他每一只脚代表的是不一样的意义，就好像我们以前曾经听过这个潘朵拉的盒子一样。或是听过，可能看过《钢之炼金术士》，有没有？它的知识树里面、生命树里面有不同的含义。知道东西文化的时候，你看到东西可以看到不一样的角度。你看到《复仇者联盟》的时候，可以知道原来蜘蛛人代表是平民有机会成为英雄。看到蝙蝠侠的时候，原来知道原来是代表有钱人有机会做个好人。哎，对。然后看到钢铁人的时候，我想成为钢铁人，你会想什么 ？OK。看到东西文化的时候，你才会看得到世界真正的样子。那另外一个就是国际视野。那我自己在大学的时候有点久远，好，大学的时候，哎，那个笑很大声，什么态度？对，大学的时候我自己念的哲学跟国际关系。那我每次提到国际关系，他就问哦，哎 ，Andy 啊，什么是国际关系？我说问得好，我也在想。我念完了之后才发现，我在一个没有国际关系的地方念国际关系。算来算去，我记得永远都记得有一次政大的一位老师非常出名，他姓严，他是非洲的专家，他在我们的课堂上就问说，我们有多少个邦交国在非洲？全场鸦雀无声。大家可以想一下，全台湾最好的大学的国际关系学系鸦雀无声，有人举手了，回答哦，布基纳法索，哇塞，布基纳法索是个外籍生，谢。台湾人一个都不知道，从头到尾外籍学生帮我们猜了4个出来，只有2个是大家乱猜，拿出地图乱猜之后才猜到的。这是台湾的国际关系的现象，所以我们需要国际关系，知道服贸协议有什么好？是真的服贸喝了会好，还是真的服贸喝了就完了之类的？服贸协议 ACTA 什么样的影响？欧洲跟亚洲的 FTA， 韩国、日本，他们不断的参和 FTA， 新加坡爬起来，香港掉下去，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？国际视野。另外一部分是人文思考，就好像我们最近发生的许许多多的社会事件，或是国防部的事件一样，我们可以换个角度去看一下我们的弱势，或者是换个角度去了解一下，除了资本主义，除了钱，除了社会影响，就好像乐生院、乐生疗养院一样，会不会其实在主流媒体背后有一些角度跟价值是我们平常听不到的？政治学、经济学、社会学，去听一下，除了赢，除了赚，有没有其他东西是我们更值得关注的？那最后是自我觉察，为什么把它放在最后面呢？似乎从内在的发往外走，好像是放在第一个，但找自我永远都是最难的一件事情。因为到我现在，或是讲堂的许多 mentor， 其实有些年纪大，你知道，还是在找自我。就是我们看到世界的样子，去比对自己的样子；我们看到了自己的样子，去想世界为什么这个样子，我们有哪些冲突。于是我们规划了这样子的课程：东西文化、国际观、国际视野、社会人文的思考以及自我觉察，去协助我们的讲堂学生、学术大学生们找到自己是谁。我们也相信他们知道自己是谁，知道自己想要做什么、喜欢做什么，以及跟焦点的大家一样，愿意来分享、勇敢站上舞台之后，他们一定可以做得比本来更好。那这是我们一年前的时候的照片，那个时候你看才写错有没有？志工还写错，因为我们还没有名字。那时候是筹备会，我们请了东海博雅的书院院长来跟我们分享，然后那时候在咖啡厅，很幸运的我们有一些朋友帮忙，走过了一年，有了一群学生，今天我的学生到场，等一下跟大家分享完之后，请大家听他们的介绍，不要听我的介绍好吗？然后这是我们现在的样子，那很庆幸有大家的帮忙，这是我们第一届的学生，我们就跳有点慢有没有？因为学生比较少，所以第一届跳比较慢。第二届跳得比较快，今天我们一二届的学生都有到场，我们会邀请我们已经毕业结业的学生回来当我们下一届的 junior mentor， 他们像一个哥哥姐姐一样去带着学生往前走，因为哥哥姐不一定要比你厉害，但他有更多的生活经验，他知道在博雅怎么样学习，也知道怎么样跟周遭人相处。他们分享的除了事业上、专业上的支持，更重要的是心灵上的支持，所以我们邀请大家也成我们的 senior mentor 或 junior mentor， 这是我们的 senior mentor， 他们像一个爸爸妈妈一样，他们立出一些模范楷模，可他不会 push 或是要求你一定要这么做，我们要求他希望他像一个理想中的爸爸妈妈一样，去做一个鼓励的动作，做一个鼓励的部分，对，讲很多错的，就是大家要我讲这段是要教给大家听，就是不要讲很多罪字，有没有？对，刚才有讲很多罪字，好了 ，senior mentor。未来啦，讲堂会有每个月一次的公开课，那我们希望可以跟焦点一样，很开放让大家来参与，同时也让更多除了学生以外的伙伴们有机会可以跟我们的学员互动，让我们学员看到更多的事。相对的，我自己今天来焦点，重新回到焦点舞台上，也看到
譬如说刚有十六岁的，就是这个时代年轻真的很不同，大家敢于勇于分享，我真的觉得非常棒。所以我们之后会规划公开课，然后相信会是免费或是非常非常低廉的，跟就是分享场地价格的这样子的费用，跟大家一起帮大家邀请到很棒的老师。我们目前的老师都是捐助他的时间，志工都是捐助他的时间，然后所有的事情都是捐来的。我也很需要你的帮助，我们一步一步的在往前走。最后这一段话跟大家分享的是，博雅走过365天，其实对最开始只是一个想法。我自己走过来之后，当我回头看这一切，看到今天在台下的学生们，我相信一件事情，也跟大家分享：只要你正在执行一个专案，正在执行一个概念，相信他，把它做完，你会有情绪，你会难过，相对的，你也会找到你的伙伴。只要你一直做，你的船上就会有人。只要你一直做，通往伟大航路方法很多种，但总有一天你会通到伟大的航道。你不一定会成为海贼王，但我相信你会有自己的海贼船，你会有自己的伙伴，同时实践你自己海贼船上的信念。这是博雅走过365天最重要的概念。那时间关系跟大家分享，下次我跟大家介绍如何从一个危机组织到危机组织。谢谢大家。